收费啊？还要收费吗？哦，好。对对对。那你们先进去啊，先过面。哎，听到收费，先过去那边就行了。稍微有一点下坡。要在树荫等他们一下，好慢。对啊。我怕他们等下迷失了。岔路那么多，等一下走错条了。这边有岔路，让人行一行就条鱼啊，他们等人就我等一下好啊。哦。停！我要停树荫底下。都可以啊，里面很大。在哪里拍？都可以，看你们要走哪里。等一下找一个地方拍。等一下啦，等一下，先去找那个大的湖。耶，好浪漫哦！有吧？我也搞不清楚。我要回去都是黑的吧？我真的不知道，因为一直开一直关的。这样看一下。好。你停下来看一下，隧道难得哎。哦，要出隧道。黑的。好，穿过隧道。
可以拍照。这也可以拍照。你刚刚看那个隧道很漂亮哎。对啊，对啊。刚刚没录到。对啊，要北了呀。刚出的时候才说开始。北，我陆续按了好多次，就忘记了。隧道应该是很漂亮，我们回去的时候再拍一次啊。然后这里面有隧道，我一个情侣就好。哦，为什么会有亮光？我等你们都出去了，我正好就。啊，是不是姐姐经过有佛祖光啊？因为你刚刚姐姐经过啊？仙女吗？真的吗？你们要来看这个水多清，要下去看看，有水库已经没有以前清了，我觉得。要试一下有多深是以前的水是透蓝绿色的这，个湖景不错。嗯。这里啊，这样啊。其实已经很算清了，好不好？上次我还要整治，上次。对呀，他上次哦，有整治过。乱七八糟还在整理，这样子已经算很轻了啦。明白了，好多它好肥哦，好多无锅鱼哦，嗯。它好吃。哎呦，开盘了啦！靠腰了，它被你吓死了，全部都戳散。他刚刚很大声的讲，他们就唰，还有他们也在担心啊。这不能。还有那个罗汉鱼，看一下看一下。开盘了，哦耶！脏吗脏吗？耶耶耶耶耶！好，很多都被拍进去了，耶耶耶耶。我刚刚不是在看盘，我是在自拍耶。躲在那边自拍，我在选一张比较瘦一点的照片，想说发个限动。躲在那边，你太诡异了吧你，很诡异啊！他在那边那个太亮了啊打字，这样子，没弄，因为太亮了，整个是翻白的，都看不见啊，都黑的都看不见。因为我刚刚在拍的时候，就有一个普通工跑过去，然后有一天上张你又没有云跑过去，但我没按，这样都没有。就我一下阴影。对啊，今天怎么那么热？今天会晒黑又要开始猪，但这样才漂亮啊！不行，我怕黑。啊，你都穿长袖你讲啊？我很怕黑，我都因为变黑了我会怕可以黑。再用那个菜瓜布磨一磨，那个没很快用，没好。不好。